了解客家义民记，故事就在大碗中。当轮值的那一个庄头会有奉饭，奉饭这是义民精神的敬祖的那个表现。鱼眼鸟瞰图里是客家义民记的写实缩影。关系轮值代表罗氏宗族推出随身版瓷碗，用科技看文化，一目了然。先说故事，让他们觉得有兴趣。义民记的活动里头呢，可以把义民的精神用另外一个方式表达给看得到的人。积极宣传的背后其实是隐忧，募款经费比15年前只剩一半，世代断层有没有人肯接棒？总炉主罗庆江透露不安。这个资金已经200多年传承下来了，即使也要做下去，那这样的情形是个很大的意义。大人们的烦恼，天真的孩子没感受到。客家庄里的客家传统盛事，多数还一知半解。你知道什么叫义民节吗？不知道。那你会参加吗？今年？我不知道在哪里哦。不知道在哪里哦。难怪要用说故事的方式阐释义民记，了解了习俗，进而说客家根源，莫忘祖先遗训。每一次轮值对你们来说是很重要的使命感，对不对？这个一定要留住，因为是饮水思源嘛。周年饮水思源啊，周年饮水思源，就是做人要饮水思源，下一代要做得更好，要比现在更好，要懂得感恩，要得感恩，对不对？对。看到这个大碗，我有好奇。当我的好奇透过故事得到解答，我产生了理解，而这个理解会使得大家对于义民记不再只是看热闹而已，因为义民节、义民记应该要能够变成义民文化，继续下去。周年爱饮水思源，要得感恩。周年爱饮水思源，要得感恩。